上专辑的时候心情就蛮兴奋蛮紧张的，那当然虽然已经第二次办签唱会了，但是可能比第一次比起来少了一些紧张，不过还是一样很兴奋，然后很开心，对，然后也真的很感动，就是看到越来越多我的 fans 们来支持我，对，那自己会继续好好努力。那看你们很担心下雨然后是没有人，有，昨天非常担心下雨，那主要下雨不是担心说会怎么样，主要是我很怕 fans 们他们，因为一方面下雨大家安全问题什么都会比较严重，对，就是怕OK, sorry, 对，那主要下雨是为他们担心，对，我自己的话因为像我的公司都非常好，都会帮我准备好遮雨的，对，其实最主要是担心我的 fans 们。那今天看到这么多人来帮你站台是怎么样？对，安迪哥，非常感谢我的老板，就是安迪哥、黑哥，对，他们每一次不管是像黑哥，我第一张专辑的时候他也没有缺席过，对，那黑哥真的是百忙中赶过来，因为今天我知道黑哥他们今天刚好保姆休假，然后大家也知道飞翔是很会调皮捣蛋但很可爱这样，那现在等于范姐一个人在家照顾飞翔，所以也非常感谢范姐，然后我知道她还看直播，对，然后我爱你，然后谢谢你，就是其实他们一定要有一个人留在家里嘛，对，非常谢谢他们，就是让黑哥可以过来支持我这样，然后也非常谢谢安迪哥这九年来辛苦他们两个，然后今天还有雨熙姐，因为料理高校生认识的嘛，那非常非常谢谢她来，因为她其实今天还在拍戏，她其实是放饭的时间，然后赶快过来就不吃饭，就为了来支持我一下，对，所以真的非常非常感动，谢谢雨熙姐。那刚刚有讲到不稳，你觉得你跟雨熙姐？我跟雨熙姐，因为真的是我们，其实我跟她真的很有缘分，就是可能真的是因为个性很合，那我跟她相处起来就真的很像姐弟。我跟她相处起来真的还蛮像我二姐，就是吴思妍跟我之间的那种，就是没有什么距离，然后很会一起耍宝，然后调戏别人，对。所以送给你天下第一帅脸。刚刚说到那个饼，因为其实我本来没有听到说要送礼物，所以刚收到那个我真的还蛮吓一跳的，然后其实心里蛮爽的。毕竟这个称号，我刚刚讲的呢，讲那个称号的由来，虽然开玩笑，但其实那个是真的，就是虽然这样讲起来好像有点不要脸，可是呢，那个时候其实我只是好玩，但没想到导演跟国一哥都觉得这个很好，所以他们就真的把它加进去，然后也从此就变成我的封号这样。那我会努力，我不敢说自己天下真的是第一帅，但是我会努力做到我是我的 fans 们当中心中天下第一帅。对，那个匾额真的会放在房间？有，那个匾额我刚看到真的非常的惊喜，然后我一定会把它放在家里，因为实在太开心了。那以后你的封号就改成天下第一帅，这样会不会大家记不起来？号称天下第一帅，哇，八个字。好，不过如果大家记得起来的话，这样蛮开心的。那就这次就是以唱跳歌手出来，对，是不是下蛮多苦心的？就是因为哇，说到这个，以后希望，我觉得一定还有很多有梦想的年轻人，就跟我一样，就是大家都在为自己的梦想努力。那如果以后有机会的话，千万不要当唱跳歌手，真的是太累了，就是要边唱边跳，就是当然就是如果因为唱现场的话啦，真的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所以我非常非常佩服像蔡依林、罗志祥这些前辈，那也以他们为目标向他们看齐，就是大家可以先试试看，在跑步的时候唱歌你能唱成怎么样，那跳舞的时候大概还要再难个五倍，对，所以自己很开心是朝这个路去走，因为自己跳舞跳很久了嘛，那唱跳歌手真的是我一开始就是很向往的梦想，对，那我也好好努力向这些前辈这些目标然后好好努力前进，对，唱跳歌手不会有人就是夏天发片还穿这么多，你会觉得唱片公司在整我还记得我两年前发第一张专辑的时候也是差不多这个月份，然后也这么热，然后那时候我还是穿这么多，我还记得我那时候也是穿西装，然后那时候他们有先问过我，他们说他们觉得这样会比较帅，但是会很热哦，我 OK 吗？然后我那时候心里有点两难嘛，就是想说到底是要舒服一点呢还是要帅呢，后来我心里想不管了，我宁愿帅热死都没关系，所以
下一张练你练的壮一点，我可以露。可以，没问题。我对自己的身材其实还蛮有自信，所以之后有机会的话可以露一下。那接下来演唱会有没有机会看到你展露身材？演唱会吗？对啊。我觉得，对对对，最强音，因为我预计最强音办完之后，八九月的时候会办一个个人的售票演唱会，对，也是我第一场演唱会。如果要拖的话，我应该会把它留在那一场。对，最强音毕竟不是个人场，还是要保留一些，不然让我个人场就没东西看。那最强音有没有什么特别的表演的时间给大家？有，我是真的准备了非常非常多全新的表演，然后，最重要的是我第二张专辑的6首歌全部都会表演，对，所以大家看到的基本上都是全新的，对，所以希望大家有空的话可以来支持一下，对。好，谢谢，谢谢。ATV 新闻采访报道。谢谢。